今天乘坐电梯，发现这个电梯有声音，你听一下，有异响，不知道是哪里的问题。现在底空都开完了，没有声音，然后实验上校警，慢车听不出来，只能快车来跑了。我们快车跑一下，看是哪里发出来声音。电梯走的时候，里面有摩擦的声音。哎呀，看这限速器钢丝绳离这个换速开关的装工挺近的，钢丝绳一摆动的话，有可能会打到这个摩擦。但是目前看的话，应该摩擦不上，离这么宽。限速器绳感觉有点松，张力不足。下去看一下张解轮，并且调一下。上面还有一个换速开关和一个极限开关，限位开关支架，离得好像也挺近。上去看一下，这是一个换速开关，换速开关的这个设计，哎呀，确实有问题，离得太近，有一点点印子，但是不是很严重，应该是也摩擦。先看一下上面，看到上面基本上已经挨在一起了。然后这是个限位开关，限位开关、极限开关基本上都钢丝绳已经碰上了，挨在一起。看到没有？翻开，这里支架已经有磨了一道印，看来应该就是这个地方发出的声音。它这个设计啊，确实很糟糕，没办法呀。现在我们把钢丝绳如果说往外来一点，它可以防止磨这个支架，但是往这边来一点的话，它又会去磨底下的装工，也就是说开关的装工，也会和这个碰在一起，它到时候也会响。所以说现在往这边也不行，往那边也不行。这个限速器绳头拆掉，然后绳往上提一点，绳有点松，绳给它张紧的话，应该就能好一些。先把绳头给它拆掉，然后把钢丝绳提紧一点。哎呀，钢丝绳往上提了将近30公分，重锤已经提高了。现在绳子张紧都调好的话，应该就不会再摩擦了。多余的这个绳本来应该裁掉的，但是现在没有切割机，只能先把它用卡子先卡到绳上去，等后面有空了，然后再把它切掉。绳头包扎好，这个就算提完了。相机器看一下上面有没有分开，等一下再试一下。刚才钢丝绳拉的有点多了，拉之前重锤在这里放着，现在把重锤往上提了一点。现在把电气开关也开始往上挪一点，电气开关离太远了。现在已经调好了，看一下，等这个导向装置下来以后，能直接打上开关就可以，不要离得太近。太近的话，有可能钢丝绳一抖动的话，可能造成误动作。这个是极限跟限位，看一下这个距离，基本上有2指宽的距离，打不上的话，它这个极限下极限跟上极限它是一个垂直的，下面如果说有这么宽的距离的话，上面就应该也有这么宽的距离，因为导轨它也是垂直的。所以说这如果说下面打不上的话，上面打上的话，说明这钢丝绳松了，它会上去以后往这边跑了，所以说上面会摩擦。钢丝绳如果是紧的话，上下距离应该它是一样的，要么的话就上面的限速器装偏了，别的没啥原因了。终于把
钢丝绳提完了，我顺便下去把掌声装置也调了一下，现在上去试了一下，声音已经没有了。虽然说距离不是很大，虽然跟那个已经有差不多1公分的距离了，也就是保证它在运行的时候不摩擦就可以。今天的视频我们就先分享到这儿吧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明天再见。